来到一个岛，它叫阿瑞的玻璃岛，有只身穿太空衣的 SUS 对着我微笑。我来到一个岛，它叫阿瑞的玻璃岛，掠夺着非常没礼貌排斥我来到。哈，来到大湖旁，大眼丑鱼抬头望，他和其他丑鱼对我抛来炙热的眼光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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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要跟我一起唱，一起唱。我发现一个岛，它叫阿瑞的玻璃岛。我听到村民，哈哈，我疯掉。我发现一个岛，它叫阿瑞的玻璃岛，地板墙壁散破碎到一碰就会碎掉。看见牛和羊没有地方吃牧草，好可怜哦，这个水井是海水要怎么喝呀？啊，好咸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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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这首歌真的很洗脑，很洗脑。我爱上一个岛，它叫阿瑞的玻璃岛，是阿瑞的哦。我走呀走啊，走到玻璃都快要碎掉。哦，吃到脚。我爱上一个岛，它叫阿瑞的玻璃岛，有村庄、沙漠遗迹、丛林遗迹、海底遗迹、前哨站，没了。透过玻璃看到遗迹里的陷阱，只有笨蛋才会不小心踩到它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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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为什么我还在唱？我建了一个岛，它叫阿瑞的玻璃岛，我可能是当天不小心撞到了头脑，一定是啦。我盖了一个岛，设计非常的烧脑，所以我盖的这个到底是小，所以我盖的这个到底是小。